开学2个月后，我买了一辆电瓶车。本以为有了它，校区再大也不怕，每天路上的时间能省不少。宿舍楼下就有扫码充电桩和停车棚，很方便。可第1周充电器就被拔了2次。这次充电时，我特地在车上贴了张纸条，充电器亮红灯15把，否则挂科。我实在忍无可忍，才出此下策。毕竟我总共才充了2次电，每次都没充进去就被拔了，钱却照扣不误。每次收到公众号的充电完成提醒，所以下楼的时候看到充电桩上插的是别人的充电器，我也没多想。毕竟我充满了，被拔掉很正常。但是开起来才发现动力不足，明显是一点电都没充进去，只能龟速前进。还好之前出门还算早，不然这么折腾差点就迟到。下午出门的时候还下起了雨，几步路就能到停车棚，就没上去拿伞了。反正一会车上有雨衣，我心想这次电一定能充进去了吧，毕竟没有哪个大学生不怕挂科的诅咒。结果到了充电处，我傻眼了，我的新车正在车棚外淋着雨，上面贴着的纸条也被淋透了，马克笔的墨迹都阴得看不清。充电桩边上还有空位，不存在没位置充电，孤儿把我的车挪出来淋雨的情况，这显然是有人故意为之。不仅如此，我的充电器此刻也在淋雨，根本没有接通电源，可是我的小程序里明明显示还在充电。一股怒意涌上脑门，气得我顾不得正在淋雨，直接拔下他的充电器。如果我冤枉他，大不了我再花钱给他充上。果然1分钟不到，我的手机就收到充电结束的通知。我确定了，这就是在白嫖我的电啊！我很想就在这等着，等他来了问问清楚，他有钱买电瓶车却没钱充电吗？别人偷外卖还10块8块的，这个极品连2块钱的充电费都要贪别人的。可我马上要上课，顾不上生气了，只能先拍下这偷电贼的车牌号，拔了他的电，算是给他个警告。等上完课再找他算账。我发动车子，心里一沉，这点电能撑到教室吗？今天教室虽近，却在5楼，跑过去肯定来不及，还得淋雨，只能赌一把，听天由命了。开出宿舍区没多久，车子就开始龟速前进，我只能蹬着车艰难前行。幸好前方50米就是一排共享电瓶车，我费力地滑过去，看了一眼时间，只剩5分钟了。我低头看了看湿透的衣服和新车，把雨衣留在车上，只戴上头盔，扫码后直接骑上共享电瓶车，来不及擦干坐垫。一路风驰电掣，雨越下越大，模糊了视线，但我知道安全还是比平时分重要的。等我赶到教学楼下，上课铃已经响了，我只能一边爬楼梯一边还车，可这里不是还车点，要么计费锁车，要么交20元调度费。计费锁车每分钟扣1元，太不划算。我咬咬牙，交了20元调度费。气喘吁吁地爬到4楼，老师刚点完名，看见我狼狈的样子，皱了皱眉，只说了一句：迟到的同学坐前排。全班的目光瞬间聚焦在我身上，我低着头坐到第2排，心里直骂晦气。明明我买电瓶车是为了方便，结果怎么搞得更麻烦？一下课，室友王恒就提醒我看万能墙，说我把别人充电器被挂出去了。我赶紧打开一看，虽然照片模糊，但熟悉的人一眼就能认出来，衣服都是一样的。配文是：上大学还有这么没素质的人，就纯拔人充电器，恶心！我气得笑了，真是恶人先告状我。本来已经平息的怒火瞬间又被点燃，我一定要找到这个人，分清楚谁才是真没素质。我和王恒说了事情的经过，他手一拍，提醒我：你可以去找保安问问看，我记得你之前说电瓶车进校是需要登记车牌的，应该会有车主信息吧？对哦，我激动地拍了一下大腿，如果他不提醒我，我都忘了这件事。那时候找学校物业登记的时候，还交了通行证的工本费30元，物业既然收了钱，总得办事吧。我先推着我的车去找了保安，和他说了事情的始末，就想找到这个乱发帖的白嫖怪。结果保安大叔面露难色，这些资料都是保密的，是学生的隐私，我做不了主。行，看车牌登记人不行，那我看看中午时段的车棚监控总可以吧？结果他还是摇头说不行，要看监控的话，你得去保卫处开证明，我才能给你看。他见四下没人，还小声对我说：而且啊，关于充电这事，你去了也不好开，还是别折腾了。每天那么多外卖被偷的，找我们说要查监控，实际上能看的根本就没几个。你上下嘴皮子一碰说的容易，收钱的时候怎么不说要这么多证明，让你们办事的时候开始找借口。保安大叔没有防备，被我突如其来的大声吓得一颤。我叹了口气，还是和他道歉了。对不起阿叔，刚刚我不该冲你发火，毕竟这事和你没关系，你也是好心才和我说这么多。他的职责也不是给我找人，我迁怒于他实在是不应该，但是这件事绝对不会就这么轻易算了。我回到宿舍楼，看到他的车还在，又开始充电了。我快速回宿舍换了件衣服，湿漉漉的衣服粘在身上太难受了，再大的火气也烘干不了。我推着车去充电桩充上电，然后坐在一旁等着。既然没办法直接找到他，我就用笨办法，哪怕蹲到晚上也要把他揪出来。我也学着他给万能墙投稿，把他的投稿截图和我的扣费通知发出来，澄清一下，不是我拔他的车，
而是他白嫖我扫的码给自己充电，抢你帮我转达给他，我就在这里，等他说清楚，他要是半小时内不下来，你就帮我发帖澄清，把他是偷电贼的事公布出去。那边秒回了一句收到。说实话，每天万能强发那么多内容，什么捞人的、偷外卖的、吐槽的，一打开全部都是。如果不是正好刷到，天天盯着看的人也不多吧。对于我被人挂出去这件事，澄清不澄清的我并不在乎。那么模糊的像素，如果不是王恒给我看，翻了天换了衣服，我自己都不一定认得出。但是他的小人行径，我是一定要和他当面掰扯清楚的。没多久，我面前就站了一个男生，长得还挺壮的，这一拳下去，估计能把我撂倒。他朝我点了一下头，就开口说话了：“兄弟，真是不好意思，误会一场。这车是我的，但是把你限的人真不是我。”我愣住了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是别人借了他的电瓶车，不想充电就白嫖别人的？既然不是他拔的，他下来干啥？那是谁拔的？你告诉我，冤有头债有主，我不找你麻烦。他扫了一眼四周，似乎在找什么人，但没找到，只能挠挠头，语气里满是歉意。就这边有个大爷，每天坐在躺椅上晒太阳，你见过吧？我仔细想了想，好像确实有这么个人。我们校区里有几栋居民楼，但我平时除了上课就窝在宿舍，接触的人少，也没太在意。何况他只是个普通大爷，又不是极品校花，我哪会多看几眼？可他提起这大爷是什么意思？看到我一脸疑惑，他大概明白了，我确实不知道内情，于是耐心解释道：“其实这里有个不成文的规矩，每个月要给张大爷交15元管理费，才有资格在这里充电停车。要是没交钱，他就会把你的充电器拔掉，给别人免费充。他管这叫交了钱的福利。”中午我充电时没多想，大家都是这样的，他怎么安排大家就怎么做。下午收到张大爷的消息，说我的车被人拔了线，还发了你的照片和充电码，让我重新扫码充电。他似乎怕我不信，还给我看了他和张大爷的聊天记录，每个月都给张大爷转15元。不仅如此，张大爷给他发完照片，还发语音，大言不惭地说：“既然交了管理费，我就有责任帮大家看车。”真是荒唐地是学校的，电是自己付的，他一个普通居民，摆张躺椅就敢收钱，还美其名曰管理费。看着车棚里密密麻麻的电瓶车，我心想，这比抢钱还容易，还能让一群大学生感恩戴德。没人反抗过吗？举报他啊，学校不管吗？我气得咬牙切齿，难道我们大学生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没办法，他是这里的居民，有大把时间守在车棚，我们还要上课，总不能时刻盯着车吧，只能当花钱消灾了。他压低声音说，而且听说他有后台，学校也拿他没办法，以前也有人反抗过的，后来不知道为啥也乖乖交钱了。我有些惊讶，什么后台？他是校长他爸啊？他摇摇头，不清楚，听其他宿舍的人说的。我的车也是从学长那买的二手车，早就听说张大爷的事，每个月15块，我也认了。我心里直犯嘀咕，买车登记充电，哪一样不是自己花钱？最后还要给一个无关紧要的大爷交保护费才能充电，这算什么？买个电瓶车这么多隐形消费？这老头要是再敢动我的充电线，我非得让他好看都21世纪了。我倒要看看他有什么后台。我没在车边待着，故意站远一些。既然张大爷总在这守着，我就等他自投罗网。等他把我充电线时，我一定抓他现行，让他知道大学生不是软柿子。等了20分钟，张大爷才晃晃悠悠的回来，大咧咧的坐在躺椅上，喝了口茶，又把茶叶渣吐在地上。他拿出一个小册子，对照车牌，没走几步就来到我的车前。他连看都不看，直接拔掉我的充电器，想把车挪到一边。这次我早有准备，车头锁死了，两侧也有别的车挡着。他费力地坐上车，想扭转车头。我大步上前，一把抓住他的手，大喊：“有小偷，有人要偷我的电瓶车！”张大爷急了，想从车上下来，却被我堵住去路，只能梗着脖子喊：“你胡说什么？我只是……你踩着我脚了，快让我出去！”我趁机踩了他几脚，算是报了淋雨迟到的仇。别动，等警察来了再说，抓贼拿赃。你别想跑，我故意不让他坐下。听到我要报警，他反而放松了，甚至有些得意。我不过是收点辛苦钱帮大家看车，你的车停得不规范，我帮你挪一下。警察来了也没我事。倒是你，确定要报警吗？小心跌跤吃苦头，我不信邪。警察来了，难道还会偏袒这种胡乱收费的小偷？从小到大，我只知道有问题找警察。果然，报警没多久，警车就开进了学校，引得一群人围观。动静越大越好，要是这老头真有后台，让他也吃不了兜着走。警察一到，张老头立刻换了一副面孔，高声叫嚷自己是被冤枉的，做好事没好报。他装得像极了一个被欺负的可怜人。警察同志，您别听他胡说，谁整理车辆会拔了充电器，还骑到别人车上？前面那么多乱停的车他不管，偏偏针对我的车，
不就是看我的车新，想卖个好价钱？我义正辞严的反驳，他刚才还盛气凌人，您一来就装可怜，这就是做贼心虚。而且我手机拍了全过程，这就是证据。警察接过我的手机，看完后问张老头：“你还有什么说的？”张老头讪讪一笑：“警察同志，这是误会，是其他学生们花钱让我帮忙占个好位置充电，这学生没交钱就想占便宜，我不过想把他的车挪开，好给别人充电。你胡说，你刚刚明明让人提前准备好充电器，一把我的就能给他的车免费充电，这地方又不是你的，你凭什么收费？”我反驳道。张老头继续装可怜，说学生们是主动找他帮忙的，他也是好心帮忙。警察虽然觉得他不对，但也无法因此抓人，只能调解几句，直到张老头保证不再把我的车，警察才离开。我还以为你后台多硬呢，刚才还大言不惭地说要让我吃苦头。我冷笑道，结果警察来了，你还不是得找理由糊弄过去？张老头没反驳，只是奸笑着让我等着瞧，那表情猥琐极了。我正琢磨他是不是傻了，班长的电话就来了。赵佳明，刚才是你报警的吧？对啊，连你都知道了。警察才刚走他就打电话过来，学校里的消息真是传得快，可不止连我都知道了，咱们辅导员都知道了，现在叫你马上去他办公室呢。他平时嘻嘻哈哈的，现在听着挺生气的，你做好准备吧。我纳闷了，辅导员平时下班准时得很，我们平时请假啥的去他办公室都找不到人，班级事务基本都交给班长，今天怎么这么积极？张老头对我扬了扬眉毛，摇头说，年轻人还是火气大，然后就自顾自转身走了。我这下就是再迟钝也知道辅导员找我肯定没好事，但他是管我们班的，躲得了初一躲不过15，我只能硬着头皮去了。我站在辅导员办公室的门口，深吸了一口气，然后强装镇定地扣了扣门，才走了进去。顾旭接通电话，跟宋景说自己在去医院的路上。宋景立刻就担心了，怎么了？是喝多了还是出什么事了？顾旭低头看了我的脚一眼，只说是别人受伤，不是我。别人？呵呵。我故意坏笑着凑过去，用口型问他，老婆，谁是别人啊？顾旭大概是怕我真的出声会让宋景听到，连忙挂了电话。我白了他一眼，你胆子也太小了，我都说了，只要你付封口费，我可以帮你隐瞒一切。顾旭，我没想到宋景会追来医院，他还让我别介意，可如果真的怕我介意，他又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呢？我突然意识到，在我和顾旭的故事里，宋景就是那个恶毒男配。可惜的是，我和顾旭的故事不是宠文，而是虐文。刚好这时顾旭有个重要电话进来，他走到外面去接。宋景趁机问我，辛先生，你有考虑过离婚吗？没有。我毫无波澜的回答让宋景一噎，他咬了咬唇，又问，那你能忍受我们3个一直以这样的方式相处下去吗？为什么不能？我好笑的看着他，我跟顾旭结婚本来也不是因为爱情结婚的，他能找你，我也能找别人吗？宋景，我都这么大方了，可宋景还是不满意。他在顾旭回来之前把一整杯水泼在了自己脸上，而顾旭也没有让他失望，回来后看到他的狼狈样，当即质问我，辛商，你干什么？我低头看了看宋景塞到我手里的水杯，忍不住发笑。顾旭见状更加生气，你笑什么？阿景过来是因为担心我，你不高兴看到他，让他走就是了，有必要羞辱他吗？我还什么都没说呢，他就已经叭叭叭的输出了一堆。不过这也没什么奇怪的，毕竟我是这本书里的恶毒男配，在顾旭的潜意识里，我就是个坏男人，我连自己兄弟的女人都会抢，更何况是对待介入自己婚姻的小白脸。恶毒男配嘛，肯定是双标的，可以破坏别人的感情，但是不允许别人破坏自己的感情。我转头又接了一杯水，当着顾旭的面泼在了宋景脸上。看清楚了吗？这杯是我泼的，我敢做敢当。旭旭，宋景哽咽着扑到顾旭的怀里，是我不好，我没有经过你先生的允许就突然跑来这里，他生气也是应该的，你别跟他计较。妈的演技真好，这本书的作者就应该安排他去搅和宁楚和温思思啊，搅和我和顾旭这对没感情的表面夫妻有什么意思啊？大概是我们这边的动静太大了，有个护士走过来查看，仗着有外人在，我更加有恃无恐，笑眯眯地对顾旭说，还杵在这里干什么？快带你的白月光回家啊！护士眼里顿时亮起炸裂之光，明明刚才填资料的时候，顾旭说他跟我是夫妻，现在居然把白月光带到合法老公面前，这么劲爆的八卦，谁不想看，谁不想听呢？只可惜我没有心情奉陪。看顾旭没有反应，我率先转身走了。到了楼下，我打了辆车，坐上去没2分钟就接到了宁楚的电话。他先是说了下我跟顾旭离开后，周小雨和其他人的反应，无非是议论纷纷，还有周小雨说要给顾旭好看。宁楚担心这些言论传到新家，我会挨骂。阿商，要不我让温思思跟你爸妈打声招呼？不用了，太麻烦。不麻烦的，
只要我开口，不管什么事，思思都会为我办到的。又是秀恩爱，按照觉醒前的人设，我肯定暗地里气炸了。毕竟我前脚刚在顾旭那里受了委屈，后脚宁楚就跟我秀恩爱，这也太不顾我的感受了吧。但实际上，宁楚以前太缺爱了，现在被温思思捧在手心，他只是想让所有人知道温思思的好。他不是只对我秀恩爱，是无差别撒狗粮。幸好，我现在对顾旭没有任何期待，不，确切的说，是对感情和婚姻都没有任何期待。我同意娶顾旭，不过是为了改变自己的人生。既然如此，宁楚和温思思那边的关系就要好好利用起来。所以我爽快地答应了宁楚的建议。好啊，那就麻烦你和温总了。宁楚，不麻烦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吗？你和温总什么时候结婚啊？宁楚被我问的一愣，紧接着就有点不好意思，怎么突然说这个？我还没想过，该想想了，最好早点结婚。没有我这个恶毒男配从中作梗，他们应该更早的修成正果。第二天下午，我妈给我打电话，让我回家一趟。虽然她在电话里语气不好，但我知道有温思思打过招呼，他们不会对我怎么样。只是我一进门就看到他们跟新安正在嬉笑。新安小我2岁的弟弟，我的父母给他取名安字，就是希望他一生都平平安安，不要跟我一样被人拐卖了。其实一开始顾家想要的女婿是新安，但新安有自己的心上人，扬言逼他娶顾旭的话，他就鱼死网破。我爸妈情急之下，突然想起了被拐卖多年的我。说来也巧，警方那边刚破坏了一起拐卖案，抽丝剥茧，顺藤摸瓜就查到了当年的事。再然后，我父母就找到了我。原剧情里，作者对于我的身世介绍的并不多，只说我的父母更偏心弟弟，我在原生家庭和婚姻里都没有得到想要的爱，所以才会嫉妒宁楚过得那么幸福，嫉妒到发疯，嫉妒到黑化。可觉醒后的我觉得这一切都很可笑。每个人对幸福的定义都不同，宁楚觉得幸福的生活并不是我想要的。我知道新家和顾家刚合作了一个海外的项目，目前团队还缺人，所以我跟父母说我想进这个项目锻炼。我妈本来拉着新安的手在跟他聊家常，突然听到我这么说，很是诧异的看了我一眼，紧接着又笑道：你去干什么？被外人知道我们塞个什么都不会的大少爷进去，徒增笑话。我爸也说，就算我们同意，顾家那边也不会同意的。顾家那边我会让他们同意的。大概是我的语气太过笃定，我父母看我的眼神变得不一样了。于他们而言，我本是推出去交换利益的，如果能在顾家站稳脚跟，还能说得上话，岂不是好事一件？所以我爸当即就松口了，如果顾家也同意你进项目，那我们没意见。我点点头，那你们等我消息。起身走的时候，新安难得的叫了声大哥。怎么了？你不留下来吃饭吗？虽然家里没备什么好酒好菜，但你应该也不会嫌弃的吧？不用了，我还有事。既然没备酒菜，那就是根本没想留我吃饭。新安虽然表面上叫我大哥，实际上却十分抗拒我回到新家。我也没想跟他抢父母的爱，因为知道抢不过。我啊，就想多拿点钱，往后山高水远，乐得逍遥自在。那晚在医院的事情也传了出去，还传到了顾旭父母的耳朵里。但这一次，二老没有当作不知道，而是训了顾旭一顿。原因很简单，最近我和宁楚以及温思思走得很近，顾家和新家都可以不管我的面子和感受，但是他们又都想通过我跟温家搭上边。我特地打电话感谢了宁楚，然后宁楚就跟我说，温思思要跟他求婚了，婚礼呢也在准备了，时间定了跟我说啊。宁楚，阿尚，我想请你来当我的伴郎。原剧情里，我在婚礼上设计让宁楚出丑，惹得温思思大发雷霆，顾新两家因此被连累，之后一直走下坡路。所以后来温思思送我去坐牢，没有任何一个人站出来为我说话。幸好我觉醒了，那样的剧情也不会再发生。顾旭回来的时候，我和宁楚相聊甚欢，不知道是他走路没声音，还是我太投入，总之我没有发现他回来了。宁楚询问我俩的近况，我云淡风轻地说，他这会儿应该在陪宋景吧，上次宋景在医院自导自演装可怜，他肯定心疼死了。宁楚，你就让他这么胡闹，不想管他，反正过几天我就要出国了。啊？你要去哪？我们家跟顾家在澳洲合作的那个项目，团队还缺人，我去锻炼锻炼。顾旭同意了，我管他同不同意。后面的话还没说完，手机被顾旭夺了过去，他的脸色又是难看的，好像自我们结婚以来，他对着我总是很难有笑脸。顾旭挂了电话，又盯着我问，谁同意你去澳洲了？我爸妈和你爸妈都同意了。顾旭，手机还我。顾旭不还，还恶狠狠道，他们同意了，我没同意。心伤，我才是你老婆，那又怎么样呢？你还能拦得住我？你试试，
撂下这3个字，顾旭拿出自己的手机，准备给我爸妈打电话。在2家的合作中，我家处于低位，所以他很清楚，找我爸妈的话，一定会以他的感受为先。但这次不一样，我好心提醒他，这件事是温思思出面打招呼的，你现在胡搅蛮缠，是要打温思思的脸吗？顾旭大概气疯了，完全没有理智可言。温思思，你怎么不直接跟你朋友2男士一副呢？啪！顾旭的脸上挨了我一巴掌，他满脸不可置信。是啊，我这样一个不被顾家重视，也没有新家撑腰的上门女婿，居然敢打他，确实让人很震惊。但我觉醒了，我不跟男女主作对了，不仅不作对，我还把他们当靠山当资源。我告诉顾旭，就算你搅黄了我去澳洲的事，我也可以让宁楚牵线进温氏集团的项目，到时候你还能搅黄吗？顾旭，省省力气吧，多去陪陪你的宋先生，我走后你俩更自由，不好吗？心伤顾旭怒不可遏，你到底是介意我跟宋景的事，还是你自己想跟温思思有牵扯？都不是。那你想干什么？想工作赚钱。我回到新家的目的就是为了爱和钱，既然爱得不到，钱总不能没有吧？顾旭死死盯着我，但没有说话。良久，他走过来，按住我收拾行李的手，声音沉沉：你想工作，不一定要出国，你家公司或者我家公司，只要你开口。顾旭，我打断他的话，语气温和：咱俩之间没有感情，我出国可以给你和宋先生腾空间，我自己也能更自在，这是最好的选择。对我来说不好。为什么？我不想你走。啊？顾旭的话把我说懵了，然后他就告诉我，有关于那晚宋景自导自演的事，他其实早就知道了。他一时难以接受宋景是那样的人，所以这几天都在外面借酒消愁。可是酒喝得越多，脑子里出现越频繁的人，反倒是我。顾旭甚至说：心伤，我们试试。是什么？就是培养一下感情。培养他个鬼啊！我好不容易摆脱了原来的结局，现在绕一大圈又回去。他能保证跟宋景一刀两断，能保证以后永远不会出现其他的第三者。就算他保证了，我也不敢信啊！爱情多不可靠，我只喜欢当机立断，一拍两散。我出国的那天，宁楚来送我，他说温思思最近在忙婚礼，所以没有一起来。阿商，那你还会回来给我当伴郎吗？会。你就这么走了啊？宁楚说着，左右看了看。我知道他在找顾旭。前天晚上，顾旭喝多了，跑到温家找他，问他知不知道我喜欢温思思。宁楚被吓了一跳，连忙给我打电话，是我去把顾旭接回来的。但在离开温家之前，顾旭发了一通酒疯，他一会儿说我喜欢温思思，一会儿又说他喜欢我。对于前者，宁楚自然不会相信，毕竟我和温思思每一次见面，他都在旁边，私底下我和温思思也没有联系方式。但对后者，宁楚却信了。他说，你和顾旭毕竟结婚也有些日子了，同个屋檐下住着，你对他无限包容不说，平时生活起居也把他照顾得很好，他喜欢上你很正常啊。正常吗？如果按照原剧情的走向，这个时候顾旭对我已经到了厌恶至极的地步，是因为我觉醒后对他一点不在乎，反其道而行之的作风让他觉得新鲜吧。他以为我会依附他，会永远受他掌控，偏偏我现在要远走高飞了。顾旭对我未必是爱情，只是恰逢他发现了宋景不好的那一面，回头想要从我这里汲取温暖和安慰，但我不给，越是得不到的，他越不甘心，仅此而已。过安检的时候，眼角的光瞥到不远处有一抹熟悉的身影，好像是顾旭，但我不愿转头仔细去看，是不是他都不重要，我只想奔赴自己向往的天地。到了澳洲后，生活几乎被工作完全占满，偶尔我会收到顾旭的信息，问我家里的东西放哪里了。恍惚中我想起来，我跟他还没离婚。其实出国前的那晚，我提过这件事，顾旭不同意。他看着家里收拾得干干净净，看着我帮他备好的所有东西，突然之间对我舍不得了。人心大抵就是如此，哪怕不爱一个人，但在他身上得到过好处，习惯了有他在，就会舍不得失去。我没有理会顾旭的挽留，也不相信他说的喜欢我。事实证明，离开的选择是正确的。在不能见面的这半年里，顾旭对我的思念有增无减。如果那晚我心软留下，或许现在我们也已经相看两厌。再见到顾旭是在宁楚和温思思的婚礼上，他的身边没有宋景，孤身一人站在走廊尽头。等我走过去，他开口问我什么时候回来的。明知故问，他知道我会回来参加宁楚的婚礼，早就跟宁楚打听了800遍我回国的航班。昨晚一路从机场跟我回来的那辆车就是他开的。顾旭，我们谈谈吧。好。我离开的这半年，顾旭逐渐跟宋景断了联系。听说宋景去顾家找过他几次，顾旭都避而不见。顾旭的父母会把这些消息传达给我，是因为我在澳洲过得风生水起。除了2家合作的项目进展得很顺利之外，我还参与到了温氏集团在澳洲的项目。
如今我不再是这本书里的恶毒男配，我只是男女主的好友，利用他们的资源飞升。辛家和顾家已经不能把我怎么样了，他们也都不知道我已经申请永远留在那里了。把这件事告知顾旭后，他愣了很久，才艰难地问出一句：“你不回来了？”那我呢？你……我侧头对他笑了笑，又把原来的结局说给他听。原本我们会分开的很不体面，甚至互相希望对方去死。我努力改变结局，能有今天，我很满意了。顾旭摇摇头，我不会打你的。现在的他当然不会。我说的那些，他或许也不信，但都不重要了。顾旭，明天我们去离婚吧。我不同意。你不同意也没用。宁楚的婚礼结束后，我会回澳洲，以后就不会再回来了。我们的夫妻关系存在和不存在，其实没什么区别。既然没区别，那你为什么非要离婚？给你自由？顾旭气得连连冷笑，到底是给我自由，还是你想自由？我也想自由，所以你也成全我，好吗？大概是我说这句话的时候语气太真诚了，顾旭的火气一下子就被浇灭了。他心里难受，但是发不出火。我直视着他，明天去离婚，好吗？事到如今，顾旭比任何人都清楚，我用这种语气说话，并不是真的在恳求他，只是想要一个好聚好散罢了。良久，顾旭终于吐出一个字：好。他同意和平离婚了。我微笑着伸出手，那就祝我们离婚快乐。顾旭也笑了，又问：离婚后我们还是朋友吗？我去澳洲的话，可以找你一起吃饭吗？可以啊。以后的事，谁又知道会变成什么样呢？我已经洗牌了自己的人生，绕过弯路，一心只赴坦途。